天晚又来了 ，My friend， how are you？ OK， 我解释什么？那个就是我们的烘炉了，因为我觉得好多人，包括我以前也是这样，比较很怎么说，为那个很烦恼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烘的东西呢，常常会丢下去。每个人，每一家的人都有个烘炉，看你用哪种微波炉或者别的东西。只不过我用小小的烘炉就搞定我日常的煮菜。为什么？这里头有点垃圾，没问题。为什么？那块就是加两块，一块就是里面的，加一块，来，看着里面的。我们弄一种阿鲁米粒子，弄好个大小，铺进去。为什么是这样？预防它的食物掉下来，弄得很脏。你天天拆开上面是这边麻烦，所以变成了还有我有做到个安全，就是那个东西，它比较硬的那块东西别管它，加多一块、多二块，就是我们如果吃咖啡呀、没用那种盘子剩下来的没关系，我们不需要丢了。跟你讲好了，洗干净的油了，煎了这个大小都可以。煎了咗之后咧，嗱就是这么大，我需要这么大就够了。咁煎了咗之后咧，其实很简单啊，煎好的大小。如果我们嘅东西不小心啦，我现在偷进去先。所以我看到人家丢出个炉，好肮脏，真的好肮脏。所以如果我的什么不小心，好像这样说了哈。我的什么不小心丢下去，咁拿系咪很难拿，对不对？咁啊，然后我就很简单，这样，弹出来。但是里面呢好多嘅垃圾，所以我们就用这个方法，这样拉出来，拉出来，然后用啲手巾一一擦，抹干净啦。咁啊，然后啲垃圾立刻清除。不用很浪费我们的时间，咁啊弄好来，哇，啥起弄系咪好干净啦？不怕里面烘到很多垃圾很麻烦变成很难清洗，最重要系方便好用。OK， 还有一样东西告诉你的东西，有冇觉得我家里你看那几杯，有冇觉得很奇怪啊？我家里。很奇怪哦，对不对？一点都不奇怪，因为现在真的什么东西都省时间，省我们的方便最重要。为什么？那种就是我们平时用的酱油，因为如果你这样放一边呢，它的味道呢很容易跑走了。所以，因为我们不可能一两天就吃得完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很简单。当我用的时候呢，我就用个杯，因为杯的形状呢，这里是窄的，下面是阔的。当我套下去的时候呢，拿个袋放在里面，用个手指套一个凹洞给它，然后凸起来放一边，它可以保持它的味道，尤其是对一种麻油来说很重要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很粗鲁，很方便。麻油的东西，因为我年纪大嘛，去大只的比较便宜了哈，全家人吃就很容易。咁啊，然后很简单，其实那个盖呢，当我们开那个干碎，它断了烂掉了，它的味道很容易跑出来的，不可能你两三天吃得完。咁啊，很简单。用什么垃圾袋没问题，最重要是适合你的方便。咁啊，然后有两个方法，你将它套进去，剪咗呢啲多余的也可以咁啊套进去，然后咧拿个杯出晒来。如果你嫌它不够嘅，咁就用手指套进去，弄到个位置，然后剪个杯，哇，呢支麻油剪掉呢度。剪掉 ，OK， 剪了多余的 ，OK， 然后呢，咁你放在里面，
我唔怕俾你讲。自从我用了呢个方法咗之后咧，我起码有两七个大笨蛋，怕个味道没有跑走。主要就是用呢个方法，就令到它的方便我们先啦、用的时候一拿出来就可以了，可以用。收起来就可以保住它的完全的味道。所以你看我没有夸张哦，我还有告诉你啊，不是那个啊，还有我怕对你说样东西。我的室友很奇怪，有种室友真系个盖很麻烦，完全个盖不要了，不要，你个锅盖都没有用，它的味道会跑出来，所以我索性这样了，来跟拖进去，搞定。所以你说好不好用？方便我们的懒惰人，你说懒惰也可以，我说我自己很有智慧的种人哦。OK， 好的，帮我订阅，拜拜。